在这个传令兵这一关，第一个野战手册呢，在这个一开始的地方右手边，边一直直走，可以找到第一个箱子，打开。接着你攻上来的时候啊，右手边有一排那个战地，然后你在这个地方可以发现第二个，接着这边直走下来，跳过去，在这个后面有第三个野战手册，接着当你攻上山了之后呢，左边有一条路可以上去，然后有个房子，房子的这边有另外一个箱子哦，接着呢，攻占 A 点 ，A 点旁边有个小房子，等一下哦。在这个里面，